20岁生日宴上，竹马牵着我的死对头当众跟我悔婚。此后，我们家全面终止了跟他家的合作。公司艺人想出单曲，我哥勿扰，我跟林氏没有半毛钱关系。新进一批艺人需要高水准经纪人带，我闺蜜公开喊话，已离职，以后不会再带林氏艺人。公司接触了好久的国际大牌点名要我代言，我去呗，只不过不是以林氏艺人身份罢了。我爸妈真麻烦，直接断了对林氏的投资，一劳永逸。林文景很早就知道我讨厌陈书月。生日宴致辞环节，我维持着笑意感谢来宾。林文景上台拿过我的话筒，各位不好意思，今天是石溪的生日宴，我和石溪从小一起长大，我也想借今天宣布一个好消息。下面已经有人在窃窃私语了，但更多的是祝福的话语。我们向家在南河市算得上是有头有脸的人家，自打我出生以来，这个圈子里的人都知道我和林氏有婚约。借着今天这个日子，就算突然宣布要结婚也不是什么稀奇的事。我看向林文景，突然希望他不要说出跟我结婚，因为10分钟前我看见了他和陈书月在桌下的手正十指相扣。书月上来。林文景一招呼，在旁边等待已久的陈书月款款上台。他今天一袭高定白色轻婚纱，和林文景白色西装站在一起，倒显得站在旁边的我多余了。各位，我和书月早已许下终身，想必大家都听说我和石溪有婚约，但那都是小时候的事了，做不得数。以后我们林氏和向氏还是最好的合作伙伴。场下又是一阵窃窃私语。我在我妈冲上台的前一刻，我拉住了她。妈，这宴会还开吗？我端过2杯水，递了一杯给她。开？怎么不开？这是咱们家的客人，凭什么要去捧别人的场子？我妈话说完，就拉着我上了台。台上的林文景和陈书月还在深情告白，倒真像是求婚现场了。我妈一把拿过陈书月手里的话筒，陈书月没准备，差点被我妈的力道扯到地上。林文景面上有些不悦，准备说些什么，我妈又是一副拿来吧你的样子，抢过了林文景手里的话筒塞给我。不好意思大家，今天本来是爱女的生日宴，不知道是不是林氏场地太小，竟然还把求婚活动办在我女儿生日宴上了。不过我向氏有的是场地，各位不嫌弃可以移步我们向氏酒店继续宴会。向董也从外地正在往回赶。我妈这话一出，不一会儿会场里的人就走得差不多了。我从来都知道我们向家的影响力，更何况我爸回来了，多少人想跟我们家搭上关系。不用去看林文景的脸色有多差，我和我妈最后跨出门。不过我跨出会场时，林妈妈拉住了我，想说些什么。我妈不动声色隔开了我们的距离。谢林，你儿子这样做对我女儿生育影响多大，你不会不知道。这件事我们向家一定会追究到底。我妈和她大学时同在一个宿舍，关系很好。我和林文景的事是他们早就定好的。这么多年，我们家对他们家助力很多，只是没想到他们的回报是当众把我们家面子按在地上摩擦。我妈自然不会再对他有好脸色了。一场宴会结束，一行人回家已经是夜里1点了。听说林文景和他妈妈一直等在我家门口。本着做人最基本的素质，我妈没有把他们轰出去，但也不会给好脸色。我的好姐姐，我已经教训过文景了，她也明白这样做不对了。你和小溪受委屈了，小溪不会和阿姨生气吧？说实话，从小谢林对我也很好，我也是一口一个谢林阿姨叫着长大的，但我没想到他们会这样做。我不算了解林文景，但我也知道这样的大家族做什么决定前肯定是会和家里长辈说的。林文景今天这一出，如果不是长辈默许，林文景现在不会好端端站在我面前。谢林这话说得漂亮，我作为小辈自然不会生长辈的气。不过我向石溪从小就不是个喜欢受气的主，凭什么要内耗自己，成全他人？谢阿姨，我怎么会生您的气？又不是您在我的生日宴上当众悔婚的，您肯定不知道会这样。要是早知道，怎么还会放任林文景这样？不早把他的腿打断了？这肯定是纯属林文景的个人行为，我要生气也只会跟他生气，您说对吧？要是早知道，怎么还会放任林文景这样？不早把他的腿打断了？这肯定是纯属林文景的个人行为，我要生气也只会跟他生气，您说对吧？谢林被我说的脸直发烫，装模作样的训斥了林文景几句。行了，这是你们林家自家的家教问题，还是回去自己解决的好。不过事已至此，2个孩子，你们家有什么解决办法？我妈不想浪费宝贵时间跟他们掰扯。姐姐也知道，咱们这个圈子有点什么事是瞒不住的。今天文景已经当众宣布要和那个姑娘结婚，实在是不好挽回了呀。要我说呀，我是真心喜欢小溪，我想认小溪为干女儿，这样咱也还算是一家人。姐姐，你说呢？
我说你们家真是又当又立，连吃带拿。我说你们家是左脸接下来贴在右脸皮上，一边厚脸皮，一边不要脸。你说呢？我说你们家是左脸接下来贴在右脸皮上，一边厚脸皮，一边不要脸。你说呢？我妈的战斗力从小我就领教到了，毕竟我和她吵架一次都没有赢过。简阿姨，说话不要这么难听。难道我没有自由恋爱的权利吗？难道我必须一辈子只围着向石溪转吗？我不喜欢他，请您不要强人所难。我是真的喜欢舒月，她善良温柔，可爱大方，石溪比不上她的。如果非要我和石溪结婚，我的心也不会在她身上。是啊，咱就个退一步吧，咱以后还是和和气气的一家人，不好吗？论不要脸和自负，林家确实是当之无愧的第一。这样吧，你们家以后不要再出现在我们面前，然后再赔点钱给我们家，这事就算完了。我妈不紧不慢地喝了口茶，谢林也不自觉伸手去端茶，才发现并没有给她上茶。赔钱？你不是开玩笑吧？谢林此时也没有耐心，面色不悦地问道：“那是你先开玩笑的。再说了，你们母子说出这种话，难道不该赔我们母女点精神损失费吗？是你先开玩笑的。再说了，你们母子说出这种话，难道不该赔我们母女点精神损失费吗？”秦钱，你别太过分了！我们林家也不是当年那个需要你们家帮助的破产公司了。我最看不惯你总是一副高高在上的样子。现在圈子里都在传你们家被我们家当众悔婚，我看你们家还有什么脸面？到时候别哭着来求我。说完，带着林文景转身离开。看着他们离开的背影，真是晦气。我连夜把他们坐过的沙发消了毒，可别把他们身上那股莫名的自信传染给我们了。折腾完已经快3点了，我妈赶我去休息。为了准备这场生日宴，我确实没怎么好好睡觉，现在倒是可以痛快地睡一觉了。等我醒来下楼时，已经是下午了。我发现今天人特别齐，往年要在公司待到晚上才回家的我妈，昨天回来参加完生日宴又出差的我爸，在国外找灵感写歌的我哥，以及在乡下度假的我奶。往年要在公司待到晚上才回家的我妈，昨天回来参加完生日宴又出差的我爸，在国外找灵感写歌的我哥，以及在乡下度假的我奶都在。奶奶，你不是还要在乡下多玩1个星期吗？想我的宝贝孙女儿，我就回来了。妈，今天公司没什么事吗？没事儿，公司一天没有我，又不是开不下去了。爸，你昨天晚上不是又出差了吗？怎么回来了？我让你王叔帮我盯着的。好吧，那我们开饭吧。为什么不问我？我哥在旁边悠悠出声，你的行踪一向难以捉摸，没有问的必要。我辞职了，打算以后回来接手家里的事。我哥还是主动跟我说起了这件事。我哥从小就很喜欢音乐，我们家不像传统的大家族，家里长辈支持我们做任何想做的事，所以我哥做起了音乐制作人，我做了演员。我们家虽然有相关的业务，但我不想被别人说是靠家里的关系，我选择了进林氏娱乐，就是林文景的公司。我哥因着我的关系，作为自由音乐制作人，现在也偶尔为林氏旗下的艺人写歌，算得上是林氏的半个员工。乖乖孙女啊，咱条件这么好，又漂亮又聪明，林家那小子是高攀咱了。我没事，奶奶说的对，我想找什么样的找不到啊。林文景不娶我，那是他的损失。就是，赶紧吃饭吧，待会儿菜凉了。我妈一招呼，大家都动起来开始吃饭。我很喜欢我们家的家庭氛围，我也很幸运，不管是物质条件还是精神环境，我都感受到了很多。也是这样的环境，造就了我对感情的事看得很重。我就和林文景一起长大，一起上学。我从小就知道我长大是要嫁给他的。我说不上有多高兴，但林文景的态度也足够让我难过。只有痛能让人长大，但我不是世界以痛吻我，我报之以歌的性格。既然林文景不曾考虑我的感受，我自然也不会对他心软。我不是非他不可，甚至我祝福他和陈淑月，最多就是我爸妈在不伤及自家产业的同时，撤掉一些跟他们家的项目，我退出他的公司。但我没想到，他却逼我做出更多的事。我到公司已经是中午了，林文景在办公室里，我拿着解约合同，还没说话，林文景就先开口了。石溪，那天宴会上的事是你找人散出去的吗？我来的时候已经听赵赵说了，听说那天晚宴上不知被谁拍了照，正好是林文景拉着陈淑月站在台上，我站在一边低垂着头的照片，下面的配文是竹马渣男背叛青梅，还在青梅生日宴上公开示爱其他人。光是这几个字就足够炸裂，甚至已经上了热搜。这句话虽然直白了点，但很有水平。
网友已经激情开麦了。陈书月到底是什么生物？以前抢我们实习角色，现在还抢我们实习未婚夫是吧？楼上说的对，但能被抢走的都是垃圾，只能说希姐独美。听说像实习家很有钱，陈书月踢到向家算是踢到铁板了。不过陈书月的粉丝基础很强大，洗白能力也是1等1的牛。人家两情相悦，现在谁还搞小时候婚约这一套？替陈书月说话的人不多，毕竟世界上还是有道德的人更多。替陈书月说话的人不多，毕竟世界上还是有道德的人更多。现在这是发酵的越来越大，毕竟涉及到公司领导人和2位公司顶级艺人，林文景有些头疼。乍一看这条新闻，确实是像出自我的手笔，但我不会做这样杀敌1000自损800的事。被人当众悔婚，我自认为不是一件值得大肆宣传的事，但我知道是谁做的。以我多年在娱乐圈摸爬滚打的经验，一个艺人的脸是非常重要的。仔细看这张图，陈书月的脸明显被 P 过，显得更加娇小无辜。林文景，我觉得这件事你应该先去问问你的枕边人。是什么意思？你觉得是书月自己爆出来的？这样做对他有什么好处？对他的好处可多着了呢。首先，离间我和林文景的关系；其次，以此搏一波流量，毕竟黑红也是红。最后，对于陈书月这样没有背景的人来说，他想要的不过是跻身资本圈，成为林太太。当然，我没有说出来，不然又要被认为是污蔑了。林文景就该和陈书月锁死在一起，林文景就该和陈书月锁死在一起。陈书月来了，戴着一副墨镜，摘下墨镜，跪下来求我高抬贵手的时候，我才发现他眼睛已经肿了。求你高抬贵手。我找了个舒服的位置，坐下来静静地看他表演。想实习，我知道你埋怨我以前抢过你的角色，现在对我印象更是不好。可我是真心喜欢文景，我希望你成全我们，不要再针对我们了。我以后退圈，再也不跟你抢了，好不好？行啊，我今天正好要解约，咱俩一起，怎么样？什么？你要解约？我今天来就是说这事，解约费没写进去，我认为我没有必要支付，你觉得呢？如果没有其他问题，我就先走了。笑话，我给他挣了这么多钱，他先不仁，我只能不义了。实习，先别解约。在我跨出公司的前一步，林文景叫住了我。还有什么事吗？如果没有，我就先忙自己的工作。CH 的合作谈下来了，他们的要求是，代言人必须是你。我知道这会增加你的行程，但只有你才合适。怪不得追出来让我留下，怪不得出了这档子事还不让我滚蛋。CH 是国际大牌，这么多公司在谈这个项目，连林氏都磨了小3个月。原来林文景压根不怕我走。如果我说我不呢？小希，别意气用事，这次机会很好。如果你同意这次合作，我可以不计较这次的事。林文景确实有够蠢的。不好意思，我已经决定要解约了。如果需要赔偿解约费，直接联系像是律师。说完，我转身离开。林文景说的对，如果能合作上 CH， 对我是很有注意的，所以我决定去洽谈。我自己开了个工作室。后来林文景又找过我几次，我直接拉黑了他。处理好解约已经是2个月以后的事了。不仅处理我的，还有赵赵的。他是我大学时期的好朋友，从我出道以来就是我的经纪人。他很有自己的想法，也很有能力，是娱乐圈炙手可热的金牌经纪人。因为我走了，林文景又给公司招了一批新艺人，希望赵赵去培训一下，所以一直不同意解约。赵赵直接在微博上公开喊话，他是我一个人的经纪人，完全哪里他也去哪里。我已经不是林氏的艺人，他自然也要跟公司解约，不管多少的违约金，他照赔就是了。以后林氏旗下的艺人都跟他没关系。他这一喊话，林文景基于舆论也只得跟他解约。听说那批新艺人现在不知道该安排在哪里，不过那不是我应该操心的事了。解约成功后，赵赵很快帮我谈好了和 CH 的活动，但我要求暂时不要对外说。为了庆祝这次合作，他们举办了一场盛典，许多艺人都被邀请，包括陈书月。互联网没有记忆，大家逐渐淡忘了之前的事。陈书月也作为林文景的女伴出席各个场合，甚至还拍了一个爆红的小短剧，最近名气挺盛的。进场时，陈书月身边围了好几个人，
我只当没看见，没想到有人却故意找我茬。向实习，离开了林氏，发展大不如前的感觉怎么样？陈书月旁边有人叫住了我，他叫薛白池，跟我同期出道，之前一直没什么机会，直到我离开林氏，他才陆续有了活动。他和陈书月关系挺好，当然抓住机会就想咬我2口。别说了，听说他后台挺硬的。这有什么？他后台能有书月硬？书月后面可是林氏，以前是听说想试试他的后台，怎么这么久都没有搞垮林氏？可见也不算什么，有什么好害怕的？不知者无罪，我不怪他。我没说话，找到自己的位置坐了下来。不久后 ，CH 宣布我是代言人后，我的名气确实上去了，有很多导演找我递本子。之前我在林氏走的一直是小白花路线，现在我想尝试更多不同的角色，所以我选择了一个不太出名却需要耗时很久的电影。进组4个月，出来已经是天翻地覆。不知道什么原因，我的车开不走了，最后是跟着陆嘉诚的车回来的。回到家，家里人还挺多。小希回来了，快帮阿姨劝劝你爸妈，他们再不出手，我们林家就要完了呀！谢林再一次来到了我们家，不同上一次临走时趾高气扬的样子，现在是跪在地上哭的大声。我不解。坏了咱俩家的交情。谢阿姨，话可不能这样说，感情不是一厢情愿的事，他们2个在一起，我相信是真心喜欢对方，我也祝福他们，可千万别让他们分手，他们2个绝配。这要是拆散他们，让他们流入市场，得多晦气啊！你们家的生意，我爸妈也说了，确实是帮不上你们家忙，您请回吧。这次谢林又是骂骂咧咧离开。闭关拍戏这几个月，我很少上网，除了偶尔和家人联系以外，我几乎不怎么看手机。这次拍摄任务特别重，首先这个题材就很难拍，加上导演十分追求质量，最重要的是，这个电影的男主角是陆嘉诚，当今娱乐圈的顶流，上一届影帝。我也是进组之后才知道这部戏的男主是他，听说他是故意没透露的，具体为什么不知道，但我真有点忐忑。我必须沉下心来，认真钻研，得全身心投入，学不出一点神。我也确实学到了很多东西，演技上有了很大提升，这也导致我和外界算是断联了，很多事情发生了很大的改变。比如进组前，我爸妈就告诉过我，他们打算撤掉跟林氏的合作了，之前一直没有出手，是因为他们给我们家使了很多绊子。我爸妈忙着处理那些，暂时搁置了这个计划。虽然我提前就知道会这样，但我没想到林氏垮得如此之快。不过也算正巧赶上了，我们家刚撤出项目，他们谈的那块地就出了事，股价呈断崖式下跌，其他公司也纷纷解约。相比之下，如今的他们跟破产也好不了多少。之前他们破产时，是我们家出手相救，才起放弃回生。可以说，他们家后来的经营模式，包括一些高层，都是我们像是借过去的。最重要的是，他们最大的合作伙伴就是我们家。看在以前的关系，我们家有的项目，即使有更好的合作对象，我们也会选择林氏，算是给足了他们家利益。所以这次他们家出事，第一个想到的还是来找我们家，只是又碰巧让我遇到了。本以为他们家就这样算完了，直到陈书月开了一场直播。故意，这些天我一直被骂得快要崩溃了。赵赵提醒我看陈书月直播的时候，陈书月的直播间已经破10万人观看了。不知道还有没有人记得，之前爆出了我抢钱公司同事某小花未婚夫的事。那段时间，我遭受到了很多网络暴力，甚至想过一死了之。可我一想到真正作恶的人还没死，我凭什么先死掉？我又逼自己打起精神，走出来。我本身就是一个不愿意麻烦别人的人，即使我被别人那样颠倒黑白，一个人独自承受了那么多，我也没想过要澄清事实。我不希望伤害到别人，就算他狠狠地伤害了我。直播里的陈书月几乎是半素颜的样子，一张小脸上全是泪水，
叫谁看了不说一句心疼？当然，除了我。我闭关这几个月，林氏把所有的资源全部压在陈书月一个人身上，加上虽然还没有和林文景结婚，但几乎是圈里人都知道的事。短短几个月，陈书月现在已经跻身2线了，也和林文景公开订婚了。直播观看人数还在增长，评论里不少网友嗅到了陈书月话里有话，都在追问到底是什么情况，叫他不要内耗自己，要勇敢说出来。陈书月犹豫了很久，才像下定决心说一样，深吸了一口气，把所谓的事实讲了出来。我和他认识的时候是在大学，他是比我高2届的学长，从我进大学就开始追我了。我其实也很喜欢他，他追了我半年，我才同意和他在一起。当时我并不知道他有婚约，在一起之后他才告诉我有这件事，我当时就跟他说分手了。他跟我说是某人一直纠缠他，他一点都不喜欢他，一直以来都是某人一直在利用婚约绑架他。有句话说，不被爱的才是。我觉得每个人都有追求幸福的权利，所以我也没有说什么。但我没想到，他居然一直引导大网暴我。我已经挺过那段最难熬的日子了，为什么现在我刚刚走出来，又开始伤害我？我真的不知道我到底做错了什么。或许我已经没有追求爱的权利了，追求爱的权利永远只能在有权有势的人手里。陈书月声泪俱下，句句控诉着她的委屈，也确实达到了效果，已经有人开始扒出我的个人信息了。一时间，那些所谓的曾被我奚落过的，被我抢过资源的，甚至说我在某个医院做过脸的，都纷纷出来说话。我火到了从来没有过的高度。网络就是如此，大家只会相信自己愿意相信的。陈书月的演技，我是佩服的。从一开始的不知情勇敢爱的人设，再到为了爱忍气吞声，最后还要不着痕迹把矛头指向有钱有势的人家身上，试图激起绝大多数人的愤怒。陈书月手段了得。这还不算完，陈书月一个抬手擦眼泪的动作引起了网友们的注意，我也看见了他手腕上的绷带。既然大家已经看见了，那我索性把所有事情都说出来，反正我也不知道明天我还能不能活下去。已经被某人带头网暴过还不算完，想必大家都听说最近林氏的股票不是很好，这我不能说什么，大家都知道是谁在后面操作的。我和我未婚夫已经快举办婚礼了，都到这个时候了，某人还不肯放过我们，他利用家族的势力毁掉林氏的合作，试图逼我们就范。当初他一意孤行离开培养他的公司，还带走了公司重要的经纪人和许多工作人员，给公司造成了很大困扰。就这样，我未婚夫都没有追究他的责任，甚至没有问他要解约费。现在某人又故技重施，以权压人。我未婚夫现在整天为了公司忙得脚不沾地，我的准婆婆甚至住进了医院，这是要把我们逼到绝路啊！我承受不了，选择了了结自己。我想，是不是只有我死了，他才能放过我未婚夫一家？但我最后又被救了回来，死过一次，我现在什么都不怕了。我想说，想石溪，你有什么事就冲着我来好了，不要为难其他人。直播结束，热搜前10都是我，当然全部都不是好话，甚至这里面还有我哥赵赵，就连我们家公司也被牵扯出来了。一时间，我像家成了人人喊打的对象，像是的新品发布会也不得不往后延期。我的所有社交账号全部被骂得不能看了。倒是那个电影的导演给我打来了电话，说叫我别上火，他相信我的人品。别太在意外面的风声，我了解你，也相信你的判断。电影的后期我们还要一起完成，所以先安心休息，好吗？我倒是不担心自己，我担心的是我们家公司。屋漏偏逢连夜雨，就预计晚发布2周的新品，在发布前2天被别家公司提前发出来了，创意和我们家一模一样。而那个公司就是即将要面临破产的公司林氏。凭借着陈书月直播的热度，加上这段时间林家人不断的卖惨，和这次新品林氏奇迹般起死回生，甚至比之前还要好。
当初那些看在我们家面子上与林氏合作的公司，现在也会为了和林氏分一杯羹来踩我们家两脚。我没有回应任何东西。首先是我手里的证据不够，我不像陈书月，凭着一张嘴就敢歪曲事实。我要做的是拿出实质性的证据，彻底把陈书月推入万丈深渊。其次，时候未到，这是我妈告诉我的，所以我接近半退圈的状态，忙着搜集证据。我以为我现在这个样子，没有人会再找我有任何工作，毕竟我的工作室除了赵赵以外，很多人都不堪舆论重负离职了。但有人给我发了明星盛典的邀请函，起因是陈书月在微博上发了长文，将他直播时说过的话添油加醋的在微博上又发了一遍，又把我送上了热搜。就连万年只在微博上官宣作品和营业照的陆嘉诚都在长文下面评论了。人在做天在看，每个人都要为自己的行为买单。又引起了新的一波热议，大家都不明白这是怎么回事，直到有人考古出了陆嘉诚和陈书月曾在一个晚宴上遇到，甚至聊得很开心。网友一瞬间化身科学家，就连陆嘉诚的大粉都转发了这个微博，并附言虽然不喜欢陈书月，也不想和陈书月扯上关系，但尊重自家影帝的选择。陈书月大概没想到陆嘉诚会为他发声，还专门发了一个微博感谢陆嘉诚，话里话外都是我只把您当哥哥，谢谢哥哥为我发声。我也相信恶人有恶报。但陆嘉诚接下来的操作让人看不懂了，他直接在陈书月最新微博下留言：我说的恶人就是你。陆嘉诚大粉马上跟着发了一条真好，咱家影帝眼神还在。这下我们三个一起上了热搜。陆嘉诚这话太有深意，网友站成两波。陆嘉诚的粉丝坚决认为自家偶像这么说，说明事实肯定不是陈书月说的那样。另一波认为陆嘉诚不仅没有是非观念，并且还没有绅士风度。更有人在扒我和陆嘉诚会不会有什么关系。两家粉丝都知道我们合作了电影，只是没想到陆嘉诚会为我发声，毕竟就连我自己的粉丝很多人也是脱粉了。这个时候陆嘉诚确实没必要出头，大家都好奇，于是这次明星盛典邀请了陆嘉诚、陈书月还有我。本次活动需要男女一组进场，入场的时候没有人跟我一起，不过正常，反正我也不需要。陈书月和林文景路过我的时候，林文景看了我一眼，陈书月使了个眼色，周围的人越来越多，都是来嘲笑我的。来之前我简单看了名单，发现多了一个不认识的名字。赵赵说他是上个月突然爆红的小花，现在名头正盛呢。我搜了一下他，长得很好看，现在这一群人里就有他。向老师，您真的来了，还真是够厚脸皮呢。早就听说您的名声，今天一见，果然名不虚传。我要是您啊，早就躲起来不敢见人了。不过像是早已经不是以前的像是了，以后还需要您辛苦挣钱了吧？我还不知道什么时候这个圈子里竟然可以随便对前辈出言不逊了。我刚想说话，有一道声音传过来，是陆嘉诚。1个多月不见，陆嘉诚好像又帅了许多，尤其是他走向我的时候，我的心控制不住的狂跳。我把这种原因归结为见到偶像的紧张。嘉诚哥，你来了。上次我们在江城娱乐晚宴上见过。陈书月拿出招牌笑容，想去跟陆嘉诚握手，陆嘉诚没有伸手，陈书月手在半空停了几秒，尴尬的收了回去。前辈，不知道我是哪里得罪过你，你在微博上才那样说。陈书月说着，又是一副要哭的样子，周围的人都围了上来。走吧。直到陆嘉诚叫我名字，我才跟着他赶紧落座。他的表情太过严肃，语气也很冷。我在剧组接触到的陆嘉诚不是这样的啊，我记得他是一个很温柔温暖的人啊，难道他跟陈书月也有仇，所以才帮我的？按理我是没有资格和陆嘉诚坐在一起的，但我此刻确实是坐在他旁边，这种感觉很奇妙。其实今天来这个盛典，我也不是受欺负来的。陆嘉诚说的对，陈书月的好日子马上就到头了，不出意外的话，今天盛典还没结束，林氏就要出事了。我来就是要看陈书月是什么反应的。果然，盛典进行到一半，会场就骚动起来了。今日新闻里不断推送着林氏集团涉嫌盗窃其他公司机密、偷税漏税等违法行为，主要涉事人员已被缉拿归案。下面是一段视频，虽然打了码，但我知道那是谢林夫妇。林文景匆匆离席，走之前意味深长地看了我和陆嘉诚一眼，莫名其妙。陈书月被林文景丢下，努力扯出一个难看的笑容，但很快他就笑不出来了。
我妈爆出了上次谢琳来我们家时的监控视频，视频里谢琳气愤地骂着陈书月不要脸。你说过了，他就是不听劝啊！他们两妈气定神闲地说，我相信是真心喜欢，所以根本不存在我们家仗势欺人，逼迫他们分手。还爆出来了谢琳夫妇害人窃取我们新品资料的指令，以及很多违法行为。还有这些交易，谢琳两口子被去踩好几十年缝纫机了。陈书月也好不到哪里去。陆嘉诚爆出了之前见面的晚宴，陈书月故意往陆嘉诚身上蹭，甚至把酒洒在陆嘉诚10多万高定的西装上。陆嘉诚现在要求陈书月原件赔偿，虽然这点钱对陈书月来说不算什么，但是他的行为已经引起了大部分网友的攻击。如果说陈书月刚刚是埋怨林文景不打招呼直接扔下他离开，那么陈书月现在后悔的就是为什么林文景走的时候他没有跟着离开。最后陈书月在大家审视的目光中逃走了。是陆嘉诚送我回的家，谢谢你送我回家，也谢谢你帮我说话，那你请我吃饭吧。陆嘉诚笑着说道，我就说我印象里陆嘉诚是一个爱笑的人吧。好啊，时间你定。林家的事进展很快，我们家也越来越好，当然我还是被全网黑，不过林文景很快帮我澄清了。听说林家出事，因为林文景手里没有实权，并且对所有事都不知情，所以他没被抓，但是身家都没了。陈书月和林文景大难临头各自飞，陈书月不肯拿钱帮林家，转身投入了一个50多岁老头怀里。林文景惹不起也咽不下这口气，把所有事，包括陈书月当初怎么看上他，怎么撺掇他在我生日宴上官宣他，以及故意找人网络发酵自己博同情的事，全部抖了出来。其实如果不是林文景先狗急跳墙，我这段时间也是准备自证清白的，毕竟被诬陷的滋味真的很难过。这下好了，我也进入了正轨。电影正好在这段时间开始预热，各种路演，我和陆嘉诚几乎每天都能见面。我也越来越感觉到我们俩之间的气氛变了，但我现在不想考虑这些，只想专心搞钱。这天下班，陆嘉诚还是坚持要送我回家，虽然我已经拒绝过好几次了，而且我们俩已经被拍了好几次了，不过双方的粉丝似乎还挺接受的，现在 CP 粉都快赶上我粉丝数了。小何，停一下，我怎么看见地上有一个人躺着呢？我戴上口罩就下车了，陆嘉诚怕不安全，也跟着我下来了。走近了看，果然是一个人躺在路边，那个人还挺熟悉，是林文景，准确来说是被打得浑身是血的林文景。看见是他，我转身回去，打算让司机给他打个120就行，没想到他拉住了我。小希，我错了，你原谅我好不好？我们还像小时候一样好，行不行？我看透了陈书月，我这伤就是他找人给我打的，当初是我不长眼，你现在难道不喜欢我了吗？林文景拽着我不松手，陆嘉诚的脸也冷了下来。我甩开林文景的手，林文景，我不是现在不喜欢你了，我是从来就没有喜欢过你。你和陈书月现在怎么样，和我没关系。从你在我生日宴上当众悔婚那天，我们俩就没有任何关系了。我已经叫人给你打120了，你最好就站在这里，不要跟着我。说完，我拉着陆嘉诚上车离开。不得不说，陈书月现在傍上的人有点手段，不仅解决了陈书月找人打林文景的事，还亲自投资陈书月参演了一部电影，甚至让那部电影提前上档，赶上了金像节颁奖。我和陆嘉诚的电影也如期上线，好评如潮。这是一部文艺片，电影里的我和陆嘉诚充满了青春的气息，勾起了许多人学生时代的回忆。我想起来杀青那天，陆嘉诚曾跟我说过，他和我是同一所大学的，只是我进大学的时候他已经快毕业了，所以我不认识他，但是他认识我。我和陈书月同时被提名最佳女主角，不过陈书月到底没有参加颁奖典礼。听说她被疯了的前未婚夫划伤了脸，在医院秘密治疗，不过应该恢复不了原样了，真是可惜她那张脸了。陈书月脸花了，她背后的资本没有任何反应，甚至任由林文景逍遥法外。当然，林文景最后也受到了该有的惩罚。林文景在找上陈书月时，嘴里一直念叨着都是因为陈书月，我才和他越走越远，才没有和他结婚，都是陈书月害的。那白花花的刀子，陈书月当场就昏了过去。林文景这样一个只会推卸责任，随时可能会发疯的人，只有送他去该去的地方，才不会伤害社会。陈书月在颁奖典礼前1周，戴着墨镜和面纱在医院录了一个视频，大概是说他自愿放弃本次颁奖，希望得到这个奖的人要拿着这个奖，今后好好演戏，不要辜负他，并且他以后可能要退圈了。这样暗示性极强的话语，我不是他爸妈，不会惯着他，受伤就好好休养，不要管不该想的事。不管这个奖最后的得主是谁，反正不可能是你。
因为入围的每一个角色扮演者都比你的演技好，包括我。陈书月，不出所料又上热搜了。虽然也有人骂我，但这次只有少数了，有进步。颁奖典礼那天，我获得了最佳女主角，是陆嘉诚给我颁的奖。我也不知道是不是巧合，陆嘉诚暗戳戳地向我表白，我却只感谢导演、家人、朋友，唯独不回应这件事。我不太清楚自己对陆嘉诚是什么感情，并且我认为我们认识的时间很短，还需要再多了解一下。第二天，陈书月手滑点赞了一个内涵：我得奖是因为家里的关系，或者是因为陆嘉诚的关系，要不然就是因为陈书月自愿放弃，所以我才得奖。人类的本性是吃瓜，我再一次因为得奖上了热搜。陈书月因为这波流量，甚至做起了直播带货。这场闹剧并没有掀起多大的风浪，看过那部电影的人不会质疑我的演技，更没有人会质疑主办人徇私。不过谁也不愿意被人诬陷，像是我和主办方一起给那个账号发了律师函。说来好笑，那个账号原来是陈书月的小号，等待他的将是法律的制裁。一档访谈节目邀请了我们电影的主创团队，访谈到最后，主持人提出了一个八卦的问题。都知道陆影帝已经追了我们实习有段时间了，听说某档恋综节目最近正在和2位主演接触，2位有意愿参加没？主持人这问题问得很有水平，要是说愿意，就直接坐实了我和陆嘉诚在谈恋爱。我这边是已经把档期空出来了，不知道向老师那边怎么考虑。陆嘉诚坐在我旁边，笑得不怀好意。既然陆老师档期都空出来了，那我肯定也得配合啊。我朝陆嘉诚笑着，台上台下一片起哄声。我知道今天肯定又要上热搜了，但这次是我自愿。